大家好，我是国天修车。今天呢，咱们和大家分享一下电动自行车呢。大家很多人在买回家以后呢，总会发现这个电动车呢刹车不灵敏，而且呢，我们怎么调的这个刹车呢都很紧，而且呢，即使调得很紧了，这种捏的时候呢还感觉不灵敏，而且呢，在空转的时候呢还有异响。那遇到这样的情况，该如何正确的修好呢？接下来呢，咱们来教大家一招，用一个螺丝刀轻松修好问题。首先，我们看到这个电动自行车呢，现在就是有这样的情况。刚开始新车的时候呢，刹车很灵敏，但是用上3-4年以后，刹车出现了调的已经拉线调的很紧很紧了，刹车捏动的时候呢，已经很吃力了，但是呢，刹车依然还不灵敏。最后调到这个轮胎转动的时候都不灵敏，转动的时候都带刹车了。那遇到这样的情况，真的是刹车片不行了吗？大家先别着急更换，我来教大家一招。首先来给大家转动一下轮胎试一下，能看到吗？轮胎转动的时候很吃力，而这个刹车呢已经调得很紧了。在捏动刹车的时候呢，来看一下这个刹车捏动的时候呢，也依然不是说很紧的情况。那像这样的问题怎么办？首先来，咱们呢把钥匙打开，转动一下电动车，能看到吗？这种情况还会引起电动车很耗电的。那遇到这样的情况呢，其实大家先别着急呢去换这个刹车片，很多时候呢都是由于咱们里面的刹车片呢，这上面是有一个调整丝的，而这个调整丝呢是在侧面。我们准备上一个十字螺丝刀，首先如果很紧的情况下啊，这个刹车转动起来很沉，我们只需要把这个刹车上面的调整螺丝往后面松上2圈半到3圈左右，然后再来转动轮胎，能看到吗？转动的时候明显呢就很轻很轻了，那这个问题就轻松的修好了。如果说呢你的刹车呢是很有这种异响的情况，一捏刹车呢鸡的老是叫，那这种情况我们可以把这个螺丝往里面紧上1圈到1圈半，那这个故障就能够轻松的修好。而且呢，不管是这种电动自行车，只要呢是这种张紧刹的，后面都带有这种调整螺丝的，都可以用类似的方法把它修好，而且呢是不用去特别麻烦的，自己在家里面一个螺丝刀基本上都能找到，找到后调整完就和新车是一样的。好了，那现在咱们这个电动自行车呢，刹车呢如果不灵敏，该如何解决的方法呢，就教给大家了。如果呢大家有喜欢这个电动车与摩托车维修的，记得点赞关注一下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。